立体无尘字母剧到货讲解及调试。今天我们有锯片的安装扳手、调节扳手、上置金尘罩、吸尘布袋以及吸尘管子。五锯升上去，松开此处顶丝，然后用调节扳手将五锯、子锯升上去。升到位之后，将房子紧死，这里也紧死，后面再把咱这个上置集尘罩装到上面，支架装到这个位置，与锯片在一条直线上，支架跟咱锯片装到一条直线上，然后将集尘罩装上。出厂前子锯跟母锯是调好的，如果子锯跟母锯没有在一条线上，隔板崩边需要调节，这里调节此处两颗，这里两颗，一共四颗，这边也是四颗，紧固黑色，松开白色，让电机啊往左边往这边来，就是这个方向，让锯片往这边来，松开黑色，紧固这个白色的，就是让这个电机啊往右边去，往右边，像这个方向的话是右边，往这边移动，这边移动，斜切45度，将小锯降下去，将封板卸掉。子锯落下去，封板拆掉后，两颗梅花螺丝以及对面的两颗松开，松开之后啊，咱这个锯就可以斜切45度了。调过来之后，将螺丝紧固好。锯片的拆卸，将磁拉簧卸掉。卸掉后将封板拉下来，模具这边啊是反扣螺丝，这样来拆卸，这边在对面啊有这个插销，这个位置有个插销，按住这个插销，按住那个插销来卸掉。